北京时间6月5日凌晨 ,The Athletic 报道，根据记者查拉尼亚描述，原以消息人士透露，雷霆已经和多支球队商讨交易，今年首轮21号选秀权，以减少球队的薪资压力和财政负担。每次谈到雷霆想要减少薪资压力，总有球迷会想起当年的雷霆是多么小气。看看雷霆如今正在经历了什么。先来看看雷霆本赛季和下赛季的薪资。威少本赛季拿3565万美元，和保罗类似，而下赛季将约为3818万美元，随后正式迈入4000万加俱乐部。而在威少合同最后一年，将创纪录的拿到4666万美元。泡椒就没有那么高了，本赛季3056万美元，下赛季3301万美元，但还有3年合同，合同年也有3790万。当然，经常被我们调侃的卡王亚当斯，本赛季2416万，下赛季2584万，最后一年2753万美元，不少了，或者说这份合同存在一些溢价的成分在里面。而雷霆在保持住现在这份名单的基础上，下赛季的总薪资已经达到了 1.47 亿美元，接近 1.5 亿。当然，对于威少、泡椒和亚当斯来说，这哥仨可能很难在今夏被雷霆交易走或者放弃。换句话说，雷霆的薪资压力将至少延续2年。以本赛季为例， NBA 联盟的奢侈税起征点是 1.23 亿。而雷霆经过交易安东尼，买断阿布里内斯，已经把薪水缩减至 1.46 亿美元。即便如此，雷霆本赛季缴纳的奢侈税已经到了6160万美元，比勇士都高。而 NBA 还有一个规定，从15至16赛季开始，如果球队在之前四个赛季有三个赛季都缴纳了奢侈税的话，那在原有的基础上，每超出1美元将缴纳1美元的重复奢侈税。毫无疑问，这就是为雷霆设立的。如果雷霆保持这个阵容，下赛季光缴纳奢侈税至少上亿。上图是超过奢侈税线后缴纳奢侈税的比例，下赛季联盟奢侈税起征点或许依旧会调高，但是雷霆这里依旧超得太多。去年夏天，泡椒和雷霆达成4年 1.37 亿的合同，格兰特也和雷霆签下了3年2700万的合同，这已经是压榨了雷霆最后一丝薪资操作空间。但是比较可怕的是，雷霆现有的12人阵容还不够，还需要再签下3人，所以这 1.47 亿的薪资远远不是雷霆下赛季的薪资总额。当然，雷霆想改变这种困境很难。威少作为雷霆的绝对核心，一人一城的化身，鹅城的领袖，他不会离开。而泡椒、亚当斯在现有体系下和威少已经保持了很好的合作关系，泡椒能够在威少低迷时站出来抗住压力，亚当斯兢兢业业去拼抢前场篮板，保护后场篮板，还能和威少在内线互动吃饼，雷霆的大架构很难改变。而且到目前为止也没有任何交易迹象。实话实说，雷霆本赛季堪称高开低走，赛季初的西部倒数第一，在威少缺阵时，雷霆一波连胜杀入西部前三，随后坐稳西部前四大半个赛季。而当全明星周末后，泡椒肩伤日趋严重，威少也在两次重伤后命中率急剧下滑，加上罗伯森始终无法出战，雷霆以西部第六的身份杀入季后赛，尽力了，但这也是上限。进入季后赛，面对曾在常规赛横扫的手下败将开拓者，雷霆反而难以打出像样的进攻表现。威少高光了一场，泡椒陷入包夹局面，加上久久无法痊愈的肩伤，雷霆折戟，连续3年止步季后赛首轮，这似乎成为了雷霆的上限。怎么办？